你还没睡呢？你去哪儿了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跟我偶像吃饭去了，哎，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宫本宝瑞。我不仅跟他一起吃了饭，而且还拿到了他的亲笔签名。你看，你看，我看到了，你是跟张颖一块回来的。啊，他说了天太晚了，所以就送我回来。那我看你们一路上挺开心的，还有说有笑的。怎么了？你吃醋啦？你忘了你答应过我什么吗？我跟他这不是工作呢吗？再说了，我跟你解释过了，我跟他只是哥们而已。哥们儿？只有你把他当哥们儿？你怎么老跟他过不去啊？我跟他都认识多少年了，总不能因为跟你在一起就跟他绝交吧？好，那我问你，什么样的男性朋友会大半夜在小区里摸你头发？他是在帮我摘头发上的脏东西。如果你们平时就这么相处的话，那我以后就不允许你和他在一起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不讲道理啊？我为了尊重你的感受，连跟他正常工作都要小心翼翼的，已经连他都觉得你就像一个控制狂。他觉得，所以他说什么你都信是吗？你现在这个样子就像一个控制狂。我费尽一晚上心思给你准备的饭菜，结果你跑去和他吃饭，然后他送你回家。你是有男朋友的人，你能不能有点自觉意识？我是你女朋友，可我不是你的私人物品。周建清，顾南舟，你把我的话弄脏了。我现在说你和张颖，别拿什么话当借口。我告诉你，这幅画对我来说很重要，张颖也是我很重要的朋友，我不能因为跟你在一起就把所有重要的东西都扔了。所以你现在承认张颖对你很重要了是吗？我不想跟你吵，我走还不行吗？你去哪儿？不用你管，我走去哪儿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？像这样的话，你要多少我都可以给你弄到，别因为这种小事离家出走。你觉得这件事是小事？所以你从来都没有设身处地的考虑过我的感受。你来啦。静静，哎，你说这顾南舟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？我跟你一起干活，一起吃饭，怎么了？跟个控制狂一样，什么都要管。你和他是因为我才吵架的吗？是啊，他老是疑神疑鬼的，觉得你对我有意思，觉得我们俩会发生点什么。要真像他想的那样，我们俩认识那么久了，还有他什么事儿啊？而且我们俩在一起工作怎么了？我总不能因为他心里乱想就连工作都不接了吧？要是没有你，我去哪儿找这么靠谱的合作伙伴啊？哎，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。哦。顾南舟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吃饭。你就刚好跟我和张颖一起来了。好巧啊。那你刚才发什么消息啊？问我在哪儿，跟谁在一起啊？我是来跟你道歉的。有你这么道歉的吗？我们去其他地方说。
哎呀，你有什么话就在这儿说吧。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，是我不好怀疑你和张岩。还有呢？把你偶像的话弄脏了，也是我的错。还有呢？我给你带礼物。我丑话说在前面啊，你要再敢给我打折券，我当场灭了你。不是打折券，是我亲手做的小龙虾，还有别的礼物。不过，我现在还是很讨厌你。你之前说了那么多过分的话，还幼稚、小心眼、嘴毒，还……你干什么？我在诚心诚意的道歉。你快放开我！不是说还有别的礼物吗？噔噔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原谅我了吗？原谅了，原谅了。周小姐请。哟，几天不见，厨艺见长嘛。我现在可要对你刮目相看了。完美的人做出的小龙虾虽然也是完美的。那你说说怎么做的？先把小龙虾刷洗干净，把钳子前端剪掉，去掉胃和肠线，放入生姜、葱花、蒜片、花椒、干辣椒。菜谱倒是背得挺熟。那当然，快尝尝，好吃的话下次再给你点。郭南州，嗯，您过来，离近一点。这是你点的外卖。我这不是想先点个外卖学习一下，学会了再给你做吗？好啊，你现在撒谎撒的都有模有样的了。不过看在你背菜谱背得这么熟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吧。以后你想吃什么都行，我给你把菜谱都背下来。